注意看，艾琳首款史诗皮肤来了，释放技能还会有8音盒的音效。这款皮肤名字为奇遇5章，艾琳身穿泡泡袖娃衣蓬蓬裙，腰间精心装点了蝴蝶结小礼带，蕾丝纹样翅膀，精致轻盈。皮肤灵感来源于安徒生童话《坚定的锡兵》，是一个比较凄美的爱情故事。玩具屋里的独腿小锡兵爱上了芭蕾舞姑娘，历经命运捉弄，小锡兵和艾琳在火中相拥，融为一颗锡心。接下来是技能特效，艾琳普攻发出流光箭矢，同时有泡泡球和金粉作为点缀，有种身处童话世界的感觉。一技能特效，艾琳射出锡星箭矢，同时出现8音盒微缩景观，仔细看边缘位置，舞者与锡兵正向彼此奔赴，这样的特效让人眼前一亮。二技能特效，技能开启瞬间，背部出现彩色拖尾，马卡龙泡泡球围绕身边，凌空轻盈旋转，同时散落星星粉尘。三技能特效，艾琳开启法阵，张开华丽的蕾丝翅膀，明艳的丝带随风而动，艾琳化身为最美的舞者，演绎着这一既美好又悲伤的爱情故事。皮肤将于4月8日上线，首周折扣710点券。这款皮肤特效比女武神要华丽不少，喜欢艾琳的玩家不要错过。